这是海南最好的房车床车停车场吗？到底是房车还是床车多啊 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陆一瑶。一直就听很多车友说，今年海南乐东高铁站附近有个停车场，停房车特别好，而且有水有电有卫生间。毕竟海南现在没有特别好的房车停留地。那好，咱今天就去看看。说着就到了地方，先开车侦查一圈，有没有合适的停车地儿，感觉确实不错。环境优雅，感觉人和车和这环境融为一体，相得益彰。大家可以随着我的镜头慢慢看现场的环境，感受当时的氛围。开车转了一圈，没找到特别合适的地方，那就走路再转一圈，是不是有更合适的停车位能停车呢？看着他们气定神闲、安闲自在的生活在这里，我看着也是很欣慰。这就是房车、床车的一种生活，大家是否能感受到这种气息呢？步行完一圈以后，也是完全打消了我这个念头。好吧，我再上旁边的小停车场转一圈，看看还有没有合适的停车位置。果然不出所料的所料。这里也是见缝插针的，铺满了车，铺满人，这也是完全打消我在这儿停车的念头。我只能在附近再转转了。其实整场转下来，卫生环境也没有乱扔垃圾的，只是这里卫生间稍微有一点远。但是关键这边是免费的，算了，我也不在这儿停了，我也不喜欢扎堆，我只能换别的停车场了。好了，今天视频就到这儿吧，希望大家理解一下房车、床车的生活，麻烦大家一圈3连，谢谢，拜拜。